哎呦，佛祖保佑，佛祖保佑！兄弟们，这趟油水足。不过嘛，最大的宝贝儿在这儿呢。美人，留下给石刚阳家夫人，帮你顿顿养生，夜夜笙歌。阁下自重，拿开你的手！大胆！你敢对我们公子无礼？你知道我们公子是谁吗？动了他，你全家不，你全船都不够赔的，九族都得后悔生出来。老大，此等角色世间罕有，观其气度，绝非池中之物。以属下拙见，绑来做压寨夫人，实乃上上之策。一则赏心悦目，二则可充门面，三则可暖被窝，此乃一箭三雕。妙哉妙哉！军师高见，暖被窝最重要。你就从了我们老大了，我们老大可会疼人了。就是，比你那上船上当公子哥强100倍。你可知动本公子一根头发，你项上人头连带这艘船上的所有人都将大祸临头。哎呦，对，惹不起，天王老子来了都惹不起。哎呦啊，美人，你这架子端得真足。军师，听见没？他说他咱惹不起。在这片海上就没有爷玉池浪惹不起的人。老大所言极是，此乃虚张声势，色厉内荏。观其仆从，张头鼠目，瑟瑟发抖，毫无世家风范，应是装腔作势。老大，速将美人送入上等仓房，生米煮成熟饭。是培养感情，方为正道。你才张头鼠目，你才色厉内荏，你全家都父爱稍安勿躁，晚回先别动，我倒要看看这海盗头子葫芦卖的是什么药。公子三思啊！这海盗头子一看就是色中恶鬼，他想让您当压寨夫人呐！这成何体统啊！你金贵之躯要紧呐！我自有分寸。美人儿，看爷给你带了什么？怎么样，美人儿？这些都是刚路过的一艘特别热情好客的商船，他们硬塞给你，别想着你肯定行，全都给你了，是不是该给爷点甜头了？心一落入世间去的花百人断。爷呀，这比国库里某些角落还丰盛，这海盗头子是真敢抢啊！尉迟郎，这些东西值多少担粮食？啊，粮食？哎呦，来了！陛下的民生换算大法又启动了，这治业病啊！按市价，这些换成粗粮，约莫可购得10万担。这些华而不实之物，都换成后世民布，至少可值东衣5万件。奇技淫巧，除了赏玩，与民生何益？不如换成银子，可修水渠100里。所以这些物件送到我面前，便是死物。若能换成粮、衣、水利，可活民数万，安民一方。尉迟郎，我再问你一次，这些东西送来了，便不能反悔了，当真全由我处置。当然，别说话算话，送了你就是你的了。美人，你喜欢这些能换粮食衣服的东西啊？尉迟郎，你高兴就好，只是莫伤无辜，莫动根本，否则……放心，也有分寸，只抢该抢的，保证都是能换粮食衣服的好东西。放手！不放，是美人你自己扑过来的，这叫什么？投怀送抱。爷接住了，
就是爷的了。放开！快放开我家公子！登徒子、色狼，你敢轻薄我们家金枝玉叶的公子，我跟你拼了！哎呦！看见没？看见没？天赐良缘，海神作美，老大威武，此乃霸王硬上，不，是英雄救美，水到渠成，抱得美人归，指日可待啊！高，实在是高。美人儿，你看，连老天爷都在帮你，这船晃得多是实话，说明咱俩天造地设，命中注定。你迟了儿，再不放。我开始显得彼此茫茫又懂懂。老子亲到了，虽然只是嘴角，但是真的。亲了，老大威武，生米煮成熟饭了，稳了，这下彻底稳了。愚痴，找死！美人儿不，公子，误会，天大的误会，是船晃的，是他先弄的，爷不是故意的，真的。虽然感觉还挺好。出去！快，爷这就。美人儿，你消消气啊。军师，你看到没？爷亲到了，虽然差点就被杀了，但值了。老大神勇，指日可待。混上海盗！喂，你看见没？老大从昨天半夜回来就这样了。看见了，吓死我了！我起夜路过老大门口，听见里面嘿的笑声，跟鬼上身似的。打开门缝一看，老大就坐在床头，捂着嘴，笑得像个二傻子，口水都快流出来了。何止！天快亮那会儿，我听见老大在里面自言自语，什么软的、香的，直了，砍头也直了。我的娘哎！老大是不是被海妖迷了心窍啊？愚昧，此乃情窦初开，铁树开花。老大这是坠入爱河了，定是取得了突破性进展。那美人公子想必已是半推半就，欲拒还迎。老大这是回味无穷，乐在其中啊！高，实在是高。呸！不要脸，登徒子，色中恶鬼，还回味无穷。我们家公子那是龙体受亲呐，奇耻大辱啊！等回了家，定要诛他九族啊，不10族。美人儿，早啊！昨晚睡得好吗？风浪那么大，没晃着你吧？你离我们家公子远点，公子不想跟你说话，公子很忙的，没空理你。昨晚的事儿，公子宽宏大量，不跟你计较。你别得寸进尺啊！楚管家，别紧张嘛，爷又不会吃了你们家公子，爷就是关心。美人，要不要爷陪你聊聊？爷虽然不懂生意，但也懂怎么让你开心。于是郎，你若再敢靠近3步之内，再敢提昨晚半个字，我保证让你沉到海底为王吧！不信你试试。好，爷退。美人，你别生气，气坏了身子，爷心疼。爷不提，绝对不提昨晚那个意外，爷保证。不过真的挺软的。哎呦，公子息怒啊！别跟那粗鄙海盗一般见识，等回家了再收拾他，打断他的狗腿，看他还敢不敢惦记公子您。完了，老大没救了！这花痴病，晚期中的晚期。美人公子一个眼神，老大魂儿都没了。这以后还怎么带手的打这份笨小康啊！老大，
官船，好大的官船，3艘冲着咱们来了，挂着水狮旗，炮口都对着咱们呢。水狮，完了，怎么着陆太早了，老大，怎么办啊？快跑吧，老大！官船，水狮，老大，祸事了！定是咱们前几日拜访那钱老九和周扒皮动静太大，惹来官府了。哎呦，公子，您听见了吗？官船水狮是来接您的，定是家里知道你被这伙无法无天的海盗绑了，派人来救你了，苍天有眼呐！福安，静观其变，让他们交手。呸！狗日的官船，鼻子够灵的呀！也刚弄了点好东西，闻着味儿就来了。都给老子闭嘴！慌什么？曹江，准备干架！怒涛号什么时候送过？前面的海盗听着，本官乃东海巡防水师营百户赵德柱，尔等毛贼胆大包天，竟敢劫掠富商钱周两家之粮棉财物，罪大恶极，速将所劫粮棉财物如数奉还，交予我水军保管，否则，哼，顷刻间叫尔等粉身碎骨，葬身鱼腹。喂，对面的官爷，搞错了，我们是。他们不是为了救驾来的，而是为了趁火打劫，打着朝廷的旗号，行此龌龊之事。我倒要看看这群蛀虫想干什么。交给你保管，赵德柱也配你一脸狗屎！保管进你自家腰包吧，什么狗屁朝廷命官！跟那些脑满肠肥的奸商一路货色，都是趴在百姓身上吸血的臭虫。想要爷的货，行啊，拿命来换！有本事你就开炮，看爷的怒涛号能不能崩掉你几颗狗牙！冥顽不灵，找死！给老子开炮！哎呦，福家！雷儿！美人，别怕，爷在呢。爷说过，老子看上的人，一根头发丝都不能少。官船算个屁！想动你，先从爷尸体上踏过去。玉之郎，你这个疯子！疯子，爷只为你放，值了。福安，带着发信号，是碾碎他们。军师，带人灭火，堵住右舷破口，用湿棉被。二副，带火车手上桅杆，目标对方主舰指挥台，压制军官。舵手，保持左舷受风，蛇形机动，避开炮击轴线。其余人，把空酒桶搬到左舷，装满海水，快！得令，兄弟们，跟老夫灭火毒洞，湿棉被，快！火兽手，跟老子上桅杆，瞄准那狗官，打他娘的！左舷受风，蛇形！废物，标准点儿，给老子轰沉他！反击！船要沉了，堵不住啊！怎么回事？那人使的什么妖法？公子威武，公子是海神转世吧？美人，你太他娘的太近了，也捡到宝了。哎呀，祖宗哎，这海盗头子何德何能啊！陛下，您这马甲快堵不住了呀！他刚才看您的眼神，跟饿狼看见肉似的。哎呦，完了，这压寨夫人怕是要假戏真做了呀！阿浪啊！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伤成这样？老村长，别哭，也好着呢，就是跟几条官狗干了一架，小伤，不碍事。村长大人有所不知，老大这是英雄救美，不，是见义勇为。为了保护咱们公子，以一当十，浴血奋战，身中数
一炮力挽狂澜，实乃吾辈楷模，感天动地。你这孩子总是这样，为了别人连命都不要了。这位公子，多亏了你，阿郎都是为了护着您才，您不知道，阿郎他心善呐。我们这渔村穷得叮当响，年年遭灾。要不是阿浪带着兄弟们隔三差五弄些粮食、布匹、药材回来，我们早就饿死、病死一大半了。他是我们的活菩萨呀，您可千万别嫌弃，他是个海盗。哎呀，我这条腿是海匪打断的，是浪哥替我报了仇，还给我银子安家。浪大哥说，等攒够了钱，就给我们村盖个学堂，请先生。劫富济贫，养活一个村子，盖学堂请先生，原来老村长说的句句属实。让混账海盗顶着骂名，干着最凶险的勾当，养活的却是一方最穷苦的百姓。这微服私访，想要体察的民生疾苦，想要解决的疾病，竟在这海盗身上看到了最直接、最血腥的答案。他抢的是富，救的是命，而那道貌岸然的官员却在抢民脂民膏。完了，陛下这是被感动了。这海盗头子好像真不是坏人。那之前那些轻薄，是不是可以酌情减刑啊？村长，先送他进屋，伤口需要重新处理。福安，把我们的金疮药拿来。谢谢公子，谢谢公子，快带阿郎去我家最干净的那间。没事儿，这梦真好。闭嘴！不想伤口烂掉就老实点。没事儿，你心疼爷了是不是？爷就知道，爷为你等的炮值，太值了。谁心疼你？我只是不想欠你人情。鱼池浪，你找死！美人，爷这条命是你救的，这伤疤是你给爷包扎的。按咱们海上的规矩，爷就是你的人了，一生相许，童叟无欺。这伤疤就当是爷的聘礼。没事儿，收下爷吧。爷保证，以后只抢该抢的，只养该养的，都听你的。疯子，你放手！不放，爷以身相许，你得负责。收了聘礼，不能反悔。公子，药好了，您的手，等徒子重伤还不忘轻薄。福安，药给他灌下去，捏着鼻子灌。副管家，去看，美人她害羞了，也得以身相许，有门儿。哎呦，浪爷张嘴呀，求您了，喝一口吧，再不喝药退热，您这脑子真得烧成咸鱼干了。老大，您就喝了吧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！美人公子还在外面等着您呢。老大，喝药，俺把私藏的烤鱼干都给你。老大，想想怒头号，想想村里的娃呀。老大，你不喝药，美人公子该多伤心啊！你忍心让公子守空房吗？哎呦，公子，这真灌不进去了。浪爷牙关咬得死紧，再烧下去，怕是要不好啊。药给我，所有人出去。美人，你去，我也死也值了。史浪，你敢装死？
完了完了，陛下把海盗头子拍死了！老大，公子，您把老大拍死了！公子，您怎能下如此毒手？公子息怒，公子息怒啊！狼爷他不是故意的，他烧糊涂了，您饶他一命吧！闭嘴，去找大夫，快！哎呀，这位壮士本就伤势沉重，高烧不退，如今又遭此重创，伤口崩裂，气血逆冲，这简直是雪上加霜，火上浇油啊！凶险，万分凶险！能不能熬过今晚，就看他的造化了。老大呀！醒醒啊！丢下兄弟们啊！丢下兄弟们啊！都出去，福安留下帮忙，我亲自守着他。混账海盗，你最好给我活过来！美人儿，药太苦了，也喝不下去。来了，又开始了，这都第几碗了？每次都要公子亲自喂，您那点伤心里没数吗？再一装就过了呀喂！浪爷，良药苦口啊！您看您气色好多了，再喝几碗巩固巩固。不喝，苦死也了。除非美人像昨晚那样。尉迟浪，你想死得更快一点，我可以成全你。美人你好凶啊！也就是怕苦嘛。你看，爷为了你伤成了这样，差点就去见海龙王了。你就不能对爷温柔一点点？就一点点，喂口药都不行吗？哎呦，祖宗哎，您这是作死啊！陛下昨晚那是愧疚，不是心甘情愿呐。您再作下去，怕是要体验真正的驾鹤西归喽。美人喂的就是甜，好喝。美人喂药都这么英俊潇洒。等等，美人，也头疼，心口也闷，难受。尉迟浪，适可而止。真的难受，可能是躺久了，血脉不通。美人儿，你陪爷说说话吧，讲个故事，转移注意力，说不定就好了。我只会讲大龄律例，你要听哪一章？谋逆还是海盗论处？那太严肃了，讲点轻松的吧，比如美人你小时候的事儿。闭嘴，睡觉。美人儿，爷冷，要抱抱才能睡着。尉迟浪，你找死！好凶，不抱就不抱嘛，爷自己睡，冻死算了。福安，拿床厚被子来，给他盖上，盖严实点，捂不死就行。哎呦，陛下，您这是彻底栽了呀！这海盗头子段位太高了。朕从未与人同榻而眠，更遑论是和一个男人，一个海盗。疼，好疼，压着伤口了。尉迟浪，你再乱动就滚下去睡。美人儿，对不起啊，爷不是故意的，伤口他自己疼。爷冷，炕好硬，硌得慌。冷就盖好被子。被子不暖和，爷以前在船上都是抱着暖流睡的，这里什么都没有。美人儿，你就当可怜爷，让爷爱亲一点点，就一点点取个暖，行不行？爷保证规规矩矩的，绝不动手动脚。要是乱动，你就把爷踹下去。只准挨着后背，敢乱动一下，我说到做到。混账！这分明是个火炉，还是个会耍流氓的火炉。手。怎么了，美人儿？哦，手自己滑下去的，爷睡着了不知道。头不许动。
伤口痒蹭蹭，舒服点。美人儿，你真踹啊！你的骨头，你的伤，哎，要死了，要死了！绑下亲夫啊！虽然手里有点疼，但值了，真值了。抱到了，蹭到了，还差点。美人害羞的样子太带劲了，下次争取不被踹下来。唉，美人这气性也忒大了点儿，都3天了，门都不让爷进，送进去的烤鱼、海螺、夜光贝，全让副管家那个老棒子给扔出来了。哎呦，浪哥，他这发啥呆呢？是不是屋里头那个漂亮小公子还没哄好啊？哎呦，浪哥，听婶的，把这个吃了，生吃，壮阳，壮气，保管你龙精虎猛，重振夫纲。那小公子再冷，也架不住你这把火呀！光吃那些哪够啊？来尝尝婶子家祖传的海马十全大补酒，泡了10年了，一口下去，保管你热血沸腾，晚上钻他被窝。婶子嘛，这不太好吧？美人她脸皮薄，薄啥薄啊？小两口床头打架床尾和。哎呀，听大娘的，男人嘛，该硬气时就得硬气，该服软时也得会服软。大娘教你几招御夫宝典。第1招，死缠烂打。他关门你就蹲门口，他吃饭你就蹲窗根，他睡觉你就在门外唱情歌，唱得越难听越好，保管他心软。第2招，以柔克刚，装可怜，装委屈，掉眼泪。你们这些大老爷们不懂，眼泪是歌最好的武器，你一哭啊，他准没辙。第3招，生米煮成熟饭，瞅准机会，比如月黑风高，他出来解手，你就扑上去抱住亲，往草垛里滚，把事办了。保管第2天他羞答答的跟你回家，这招最管用了。当年你赵大爷呀！对，生米煮成熟饭是王道。男人嘛，嘴上说不要，身体诚实着呢。浪哥，你这身板还拿不下个小公子？好，有这位婶子宝典，别拼了，今晚就。祖宗啊，这渔村他待不下去了呀！陛下，咱们连夜跑吧，这熟饭他烫嘴呀！美人儿，别误会，爷不是来执行和婶子们的馊主意的。什么苦肉计趁火打劫，生米煮成熟饭，听着挺唬人，其实就是一群光棍瞎起哄。爷就是看你一个人坐在这儿，怪冷清的，想着陪你待会儿，多说话一下。好喜。说起来，爷这海盗头子当的也挺没意思的。家里老头子就是那个钱多的能把船压沉的老家伙，非得让爷回去继承他那金山银山，学那些弯弯绕，跟一群老狐狸勾心斗角，爷烦呐，烦透了。那日子跟关在金子打的笼子里有啥区别？爷就喜欢这海，喜欢这风，喜欢想抢谁就抢谁。当然只抢该抢，抢来的东西给二狗子家修屋顶，给春丫头买药，给村里弄点实在东西，看着他们笑，爷就觉得值。老头子气得跳脚，骂爷是溺死，断了爷的粮。爷就带着一群同样活不下去的兄弟，抢了条破船，看起来这没本买卖，没想到干得还挺红火。养活这一个村子，绰绰有余。金子打的笼子，外面的人只看得见金碧辉煌，
看不见里面的步步惊心。身边围绕着无数的人，说着无数的话，但真正想听的听不到，真正想做的做不了。一举一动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想护着的人未必护得住，想改变的阻力如山。有时候倒真羡慕你，抢一条船养活一个村子，直接痛快。美儿，原来咱们是一路人呢，都是操心的命，都是看不得别人受苦。你保护的你那家业里千千万万张嘴，爷护的是怒涛号和渔村这100多口，路子不一样，但这里一样，都是滚烫的，都是想干点实事的，对吧？一样。爷的人天下第一，美人儿不是心尖尖上的人，他懂你，爷爷懂他，这比抢到100艘珍宝船都值。爬过我的肩，奉旨剿贼，来到尉迟了，速速交出所有财宝，束手就擒，否则，嘿嘿，此地鸡犬不留。曹德彪，少放狗屁！想黑吃黑被爷反杀，还有脸扯圣旨？吴村，你他妈也配穿这身皮？放肆！拿下这匪首，先剁他一只手。那个小美人儿倒是符合本官胃口。来人，把那小公子请过来，本官要亲自审问。曹德彪，你他妈敢碰他！别动，再动一下，老子割开他的喉咙！嘿嘿嘿嘿，尉迟郎，你不是很狂吗？不是很能打吗？看看。你的小美人现在就在本官手里，你说本官要是在这漂亮脸蛋上划上一刀，或者当场剥了她的衣服，会怎么样？住手！别碰他！你要什么也都给你，财宝、船、怒涛号都给你，放了他！先跟你走，要杀要剐都随你，放了他！为了个小美人连命都不要了。真是情义深重啊！好，本官成全你，给我打，往死里打，让咱们浪爷好好松松筋骨。老头子！美人儿，别这么看着爷，爷心疼，也没事儿，皮好扛走。你脖子别动，那刀利，小心破相，也心疼。找死！狗奴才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朕是谁！暗影卫叩见陛下，吾皇万岁！陛下，不可能，假的！你们唬我，他若有事，朕诛尔等9族，将这逆贼给朕丢下海喂鱼。朕要看着他被鱼虾啃食殆尽。陛下饶命，饶命啊！臣瞎了狗眼，臣美人儿，发火也这么好看，真值。或许好久不见。哎呀，疼死爷了！有些人心真狠呐，看着爷被打得半死，都不带吱一声，骗子，大骗子！祖宗啊，慎言呐！那是陛下。朕何时骗你？没骗爷叫你这么久美人，没骗爷说要鸟里做压寨夫人，没骗爷给你挡炮挨刀。结果呢？你是皇帝，陛下爷拼死拼活护着的，是个皇帝。哼，也像傻子一样，还担心你被朝廷追杀，担心的睡不着。结果小丑竟是爷自己。哎呦，狼爷，您这是诛心呐！陛下那是微服私访，不是故意骗您感情啊。虽然
好像确实骗了。朕微服私访，身份自当隐匿，何来欺骗一说？再者，你护朕，朕记着。记上，就一句记上，也差点为你把命都搭上了，就换来秦飘飘一句记上。陛下，您这隆恩也可承受不起啊！你想如何？也想如何？也一个草民，哪敢对陛下提要求？也就是心里憋屈、委屈、想不通，需要点安慰。御医说了，你需要静养，少胡思乱想。看，又敷衍爷，爷就知道身份暴露，陛下就不稀罕了。以前还能抱抱，现在连句好话都没有，爷这伤真是白受了。这海盗头子简直是真的可惜，打不得，骂没用，还会装可怜。头只摇摇，还绿了芭蕉，管它雨打风吹也潇潇，花绽了猩红也会掉。够了吗？再闹，朕就把你扔回怒涛号。陛下，用龙爪抽爷脸，虽然像被蚊子叮了一下，但这是陛下的龙戳，四舍五入与亲了。天爷呀，祖宗显灵了！陛下他哄人了，还是用戳脸的方式，这比天降红雨还稀奇呀！完了，老奴是不是该自戳双目，当没看见呢？够了，太够了！陛下，您再多戳2下，爷啊不，臣这边脸也痒痒。于十郎，你给朕适可而止！爷决定以后生气这招可以多用用。陛下哄人的样子太贪人的可爱，虽然代价可能是被扔下海，但值，真值。小海盗怎么不笑了？之前不是还笑得挺欢实？不是要绑朕当压船夫人吗？那股子天不怕地不怕的狂劲呢？现在怎么轮到浪爷你躺这儿？不是爱笑吗？给朕笑一个。爱笑？怎么不爱笑？看见陛下您，浪爷我笑都来不及。我的好陛下呀，您这绑人的手艺，跟您治理天下的水平比起来，可真是一个天上，一个海沟底下。浪爷我纵横七海，绑过的人比你劈过的奏折都多，就这哄小孩玩呢？放肆！于十郎，你敢欺君，朕要诛你9族！诛9族？陛下，您忘了，您就是爷最大的那个族。再说了，什么95之尊，什么天皇老子，在我心里头，您就只是我那天在海上绑回来的独一无二的娇滴滴的美人儿，是我要捧在手心里当宝贝疙瘩的压船夫人，跑不掉的。证据不足，牵扯甚广，徐图纸，又是这套。等他们徐完，百姓的锅都揭不开了。我的美人陛下，愁啥呢？跟我说说。江南盐枭根深蒂固，明察阻力太大，暗访也难抓把柄。这些蛀虫，明着干得罪人，权衡不好利益，那就换个方式干。浪爷教你什么叫黑吃黑。穿上夜行衣，蒙上脸，咱们今晚就去把那盐枭的私库给清点了，保证神不知鬼不觉，银子直接飞进百姓锅里。你让朕去当飞贼？什么飞贼？这叫特派钦差微服私访，体察民情，顺便帮朝廷回收非法所得。陛下，您龙袍穿久了，偶尔换换口味，体验一下浪里白条的感觉，贼刺激，包您上瘾。陛下，江南陈家昨夜失窃，宝库都被搬空了。此事牵连甚广，朕需徐图之。陛下，严正机必非一日之寒，需从长计议。拨付赈灾款项，以虚假核算，层层审批，以防中饱私囊。核算、审批，等你们核算完，黄花菜都凉了，百姓的肚子等得起吗？传朕旨意，江南赈灾款即刻从内堂拨出，不走户部，直接送到知府手上。谁敢伸手，朕就让他尝尝浪里白条的手段，保证他下辈子都不敢惦记不该拿的钱。陛下，您怎么了？陛下，浪里白条是什么江湖黑话？内幕说播就播，这作风怎么有点眼熟又有点吓人？
我家美人学坏了，学得太好了。喏，这一半按老规矩，连夜送去渔村。狗军师知道怎么分，剩下这一半，美人陛下，您内奴刚刚大出血，这就当是咱夫妻店的盈利，给您回血，随便花。不够，咱们再去清点几家。尉迟郎，朕发现跟你在一起，当皇帝和做海盗好像也不冲突，甚至还有点意思。这就对了，我的压船夫人，明的不行就来暗的，白的不行就来黑的，管他天皇老子还是江湖规矩，只要能让咱家美人笑，让百姓有饭吃，浪爷我和陛下您，就是这天下最般配的雌雄大盗啊，不是匡扶正义的神仙眷侣。好，下次清点谁家，朕陪你一起去。这个陈八皮垄断了东海3郡的粮船航线，官仓告急，粮价飞涨。他倒好，囤积居奇，船队武装的跟铁桶似的，明指深知他阳奉阴违，派水师查他，他船底干净的像舔过。哎呀，我的美人陛下，动气伤肝，动气伤肝。在海上，咱还怕他个铁桶？浪爷的船是吃素的，明的不行，那就让他在海上意外一下。明儿个，他的运粮船队必经轨检查，咱们去给他做做海上安全检查。怎么查？浪爷亲自去查，查查他的船舱够不够结实，查查他的货物有没有受潮，顺便帮他把多余的粮食分给快要饿死的沿海渔村，这叫海上资源优化配置。陛下，敢不敢跟浪爷再当一回海耗子？保证比上次严酷还刺激。飞扬入卷，兄弟们迎客！前面的船听着，例行海上安全抽查，停船，接受检查，我们是专业的。放屁！哪来的杂毛海盗？知道这是谁的船吗？滚开！管你天王老子，在鬼见愁，浪爷我说了算。兄弟们上！好好检查一下粮仓防水。美人儿，抱紧浪爷带你飞。看得漂亮，压船夫人。狗军师带人班，按老规矩留3成给他们压江，剩下的全搬走，分给渔村。得令，老大，陛下，保证1厘米都不浪费。张总管，这真是陛下点名要的尉迟氏秘制海杂鱼汤。哎，对，还特意吩咐要用粗瓷海碗装，说用金盏玉碗没那味儿。哎，昨儿我亲眼看见，陛下就着新汤啃了3个硬的能砸核桃的烧饼，尉迟大人在旁边笑得跟喇叭花似的，还把自己碗里唯一一块鱼腩肉挑给陛下了。可这汤它腥啊，还硌牙。老张，快找个盘，刚钓上来的石斑，给美人陛下炖个鲜的，要原汁原味，别放那些花里胡哨的香料啊。对，就按上次在船上那个做法，汤要熬得发白，记得多放姜片去腥。你教朕的法子确实鲜。我的佛跳墙，我的开水白菜，我的职业生涯，完了，都完了。陛下，老臣以为新操船规制当以稳重大气，彰显国威为要啊。国威在海上跑得快，装得多，撞得赢才是硬道理。船手给朕加装撞脚，要包铁的，船帆用最结实的粗麻布，甲板留出地方，给朕架几台加强版鱼叉弩。撞脚鱼叉弩，陛下您清醒一点，这是漕运船，不是海盗船呐！陛下，组织礼法。组织礼法能当饭吃还是能当炮使？完了，陛下上次批我预算折子，主批写的是这点钱够干啥？朕劫条船都比这多。穷的响叮当，破船变金汤。
皇帝当海盗，皇后压船王，让爷一声吼，肥羊抖三抖，陛下鱼叉亮，粮仓全搬光，金银分相亲，狗粮管够呛，海晏又得清，全靠夫妇浪。听见没，美人儿？民间智慧，总结的多到位。夫妇浪，我喜欢。你胡闹！谁教孩子们唱的？什么鸭船？陛下，您跟浪爷是一对的。浪爷说您是娇滴滴的美人儿。没错，你们陛下就是浪爷我娇滴滴的鸭船大美人儿。哈哈哈。哎呦喂，光天化日，张风拜佛。一场细雨的来访，眼呢喃，像阴晴阴。该死！于十郎，你干什么？睡觉。打雷天看什么折子？伤眼睛。朕不惧雷声啊，知道我的陛下最勇敢了。是浪爷我怕打雷，陛下行行好，给浪爷当个抱枕压压惊。混账东西，朕不是抱枕。对，不是抱枕，是浪爷的娇滴滴的美人鱼抱枕，专治海盗怕打雷。你桃花源穿过，如暖风挽进了漩涡，情丝朵朵，千山经过我心。穷大小叮当，过船变金汤，皇帝当海盗，皇后压船王，让人一声。